曾成功举办了无与伦比一届奥运会的北京奥运会主体育场鸟巢，12日当晚再次让观众在这里感受到了一场精彩的非凡视听的奇幻体验。大型视听实景秀《鸟巢吸引2013》演出季经过半年多的筹备，终于在12日晚上演。演出开始时，天公不作美，还下起大雨，给演员们造成了不小的困难。离男主角还很远，然后当我到他面前想去拥抱他的时候，嗖喽一下又摔了一跤。但这个时候观众给我了很大的掌声，我很感动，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哭了。演员们冲破下雨、路滑等重重困难，给观众送上了一场如置身天籁世界和堪称鸟巢版独一无二的巨幕影院。激光水雾、环保材料、创意构建的生命之树，媲美世界一流的欧秀。空中 VR 联谊舞台、水景空间，多维立体表演，令观众收获绝对不一样的视觉体验。其中的 VR 秀无论是规模和难度均为世界罕见。这场结合了多种表演形式与高科技影音视听特效的演出，颠覆了许多观众心中对于国内传统大型演出的认知，为观众带来超越 IMAX 的终极视听享受。据悉，本轮演出将持续到10月3日，共演出22场。演出中采用的多项技术为国内首次使用。精彩的首场演出可称得上是一台舞台效果不亚于世界闻名的拉斯维加斯欧秀的中国本土超级秀。东星娱乐整理报道。